谢谢。我要在一起。哎妈，大腿好凉啊，我大腿都疼。其实你们应该给我们像我们这种在这么冷的天穿这么少的主播刷一点。冷啊，真冷啊！明天你们干嘛？你们没有事的话也穿这么少，你看冷不冷？特别冷，超冷，超冷！现在属于最难熬的，还不如夏天热点呢。现在冷啊，夏天热可以少穿点，冬天的话冷也不能多穿呀。欢迎哥哥伞主播主播点关注，谢谢。噔噔噔噔噔噔噔！哇哦，哥，好讨厌呐！吓死我了你！吓着你了吗？噔噔噔噔噔噔！想主播给主播点关注，谢谢。不嘚瑟了，我一会儿五十下播了。我怕再出水儿咋整啊？几下出水儿会抽的。噔噔噔噔噔噔，那不一定，那就是肯定。我这个人我不愿意墨迹。啦啦啦。欢迎哥哥，我还喜欢你怼我呢，哥你怼我一下，亲爱的你怼我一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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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房间多不好哦，多白呀、啊！活着，人要活着，不好吗？好好活着，可以看到大胸主播，有机会还可以玩我，就是一顿的玩。一定要好好活着啊！他们拿着苹果手机，他们穿着耐克阿迪，上班就要迟到了，他们很着急。活着玩主播，我那可爱的吉普车，很久没爬山也没过河。他在这座城市里过得很压抑。咋玩啊？得活着先。我今天我看那个，今天一早上我看有个男的失恋了，又跳楼了，有啥呀？真是的，你们以后谁失恋了找我，我指定比你女朋友活好。当我妈妈，为何生活总是这样？难道说我的理想？找我，你也没失恋，你找我干嘛？所以说得，我感觉吧，人吧得好好活着。其实你知道吗？有时候想想，你如果是说你感觉你自个儿难的时候，其实这个世界上比你难的人太多了。你天天看电视，就那个有的地方穷的，我的妈呀！如果是哥哥，你是出生在中国，如果是出生在印度怎么办呢？刚失恋。如果是出生在印度，你看印度那边的人，那小孩光着牙子，连鞋都穿不上。其实我们很荣幸生活在这里。失恋找我，欢迎哥哥。都说现实王八蛋，硬了别找我，太远了。不
要去印度找我，印度我也不去。哇塞，谁说的？我房间不买。感谢大哥。不靠不忙不忙，也许生活就是这样。风里雨里，主播在我的被窝里等你。欢迎哥哥喜欢主播，给主播点一下关注，谢谢，感谢我家亲爱的哥哥。失恋了找我啊！不跳了，我50下播。为何生活就是这样？印度神油。你知道印度为啥穷吗？因为产神油。咱中国人不用神油，反正我是不用，够使。所以说印度人比较穷。然后那个你看那小孩都光点牙子都没写错。不慌不忙，也许生活就变这样。难道说谢谢，感谢哥怼我。感谢哥哥，谢谢。谁没有事送我？杨哥，喜欢看我穿短裤，看我穿短裤，继续啊！老四哥哥，别送棒棒糖，送别的都可以。会寂寞，看着老人弹着脱了弦的琵琶，路过青楼酒馆，关上青来坐坐好吗？我的思念似六月。你的笑语花花，给你情有所钟。手轻抚，是山不花色海拉在你家，你眉卷如花波浪起天涯，为我泡杯花茶，和你有些不搭，气氛开始有一点尴尬，你面对一笑竟如此融洽，我情不自禁会为你牵挂，什么时代早已经不想回家。这一帘美梦，醉心穿梭，终究是一场。
几点啊？陪我泡杯花茶，和你有些不搭，气氛开始有一点尴尬。你腼腆，你小心如此。